当咧忍受美丽岛军事审判的时阵，林家发生了天理不容的惨案。我就甲伊冠军，伊讲刚刚有小偷进来拿刀刺我，我讲在哪里？伊讲在背上，我安尼探头一个甲看，向讲就切一条，向讲去想讲，我迄天是2办，你知道吗？我安尼切一条安尼，说不出来，迄个不祥的迄个感觉安尼吼。参律师常常讲啦，国民党来台湾，敢若这项办哦，你都无法度磨灭、磨平、抚平台湾人的这种的痛甲这种的怨念，迄是一个分水岭啦。所以伊拢10月25规日禁食，啊28嘛拢禁食。所以阮即个第二囝讲伊是苦行僧啊，伊讲人出世出来就是要为真理来受苦安尼啊。啊，阮囝拢讲你是苦行僧啊。